你们干嘛呀？要古典舞是我从小一直学到大的，现在我我比较喜欢。那是当然的啦、哎。你知道吗？就是那种小朋我就特别的喜欢。总是说一些大事实。 啊，可以。啊，妈妈！还、啊、好我把手抽出来了。Justin、啊啊。我好像是外表年龄大，心理年龄他们一直都说我还没有过十岁。啊啊啊、偶像练习生就在爱奇艺。